举手投足超性感摆拍 ，BLACKPINK 成员 Jennie 代言的内衣品牌推出全新广告，身材曲线再成焦点 ，comfortable, sexy, and iconic。粗黑眼线透露出迷蒙眼神，加上美护施法 ，Jennie 甩掉甜美，展现不同风情，粉丝惊艳，眼冒爱心，直呼简直化身皇后，秒杀全场，也让人联想到先前与美国纽泽西州登台时遇上倾盆大雨。I don't get nervous too much when I'm like right before I go on stage.舞台上火辣歌舞，电力十足，但 Jennie 却在访问中透露，其实私底下是个文静女孩。Off of stage, I'm very shy and quiet, maybe. But yeah, that disappears when I'm on stage. There's this Blackpink Jennie mode that I put on. 而计划组美国影集演出之后 ，Jennie 也不讳言，相当向往下一步能够挑战大荧幕。I would like to be many things in movies, but.I always have dreamt of being in like a very cool action movie, so maybe one day. 即使诠释其内在美 ，Jennie 也毫不扭捏，将性感和率性合二为一。Jennie 超强带货力，立刻蔚为话题，势必在先抢购热潮。三立新闻金选会报道：韩国当红女团 BLACKPINK 本月8日欢度出道7周年。不少粉丝纷纷送上祝福，但更受关注的是他们本月与 YG 娱乐合约即将到期，到底是否续约，全世界都很关注。没想到8日才传全员会续约，今10日就被眼尖歌迷发现 BLACKPINK 官网的周边贩售商品区独缺 Jennie 一人的商品，似乎已明示他即将离开 YG 娱乐，等于不续约要走自己的路。事实上四人是否续约说法纷纭，一开始疯传 Jisoo 与 Jennie 和 Lisa 不续约，四人中仅有 Rose 确定续约，不过后来韩国文化日报又报道只剩下 Lisa 没有续约，其他三人都已谈好未来是否能再以四人组亮相，关键在 Lisa。 而外传原本不续约的 Jisoo 转念续约，关键就是要公司认同他和男星安普贤的恋情，因此 YG 娱乐才会罕见的迅速承认恋情。如今 Jennie 成为第一个消失在官网的人，也让歌迷反应两极，有人认为 YG 娱乐不是好公司，离开会更好，但也有不少人认为 BLACKPINK 少一人就是缺角，很难再支持。更有粉丝难过表示已经有预感，但还是会想哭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舞动先生奶哥，我是徐乃麟，我是台湾雄狮欧巴桑陈美宏，我是蔡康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S， 我们是号角响起，祝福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李佳贝祝贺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在这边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10岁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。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祝你生日快乐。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了，哇，好快哦，生日快乐。锁定我们娱乐新闻 APP， 更多的献歌就在这里。